你跑不掉了。 难得出去吃个晚饭嘛，想吃什么你得点，是吧？哟，这不是赵警官吗？今天怎么有闲心走上这条街了？铁辉，好久不见啊！好久不见。啊，我听小欧说了，你们俩在一起了是吗？恭喜啊！谢谢啊。你是来找小欧的？ 你就不怕被这条街上的回忆闪瞎了眼？请你说话注意点，我们是来查案的。战宇的案子，我们还有事呢，先走一步啊。真是冤家路窄，这么多警察，怎么偏偏这案子落在他的头上？走，去看看小欧去。 0335毒瘾犯了，快来人！快来人呐！啊！坚持一下，医生马上就来了。戒不了的，什么东西啊？看他的难受成这样，干啥嘛？非要吸毒？
上次发作是3年前，周期是越来越长了。只要能挺过这个阶段，东影肯定能接掉。小欧，这么早就睡啦？我刚才碰见赵廷辉了，他是不是来找你了解战宇情况的？战宇的事儿，你就别太伤心了。人死不能复生，咱们活着的人还得好好活着。是啊，小欧，你别太伤心了。只要咱们积极配合警方，一定能找出凶手。对啊，你之前不是一直说赵廷辉是破案高手，在他手里就没有漏网之鱼，他肯定能查出是谁杀了战宇的。看来小欧是累了，让他好好睡吧。乔，12月31号的晚上，我市发生一起特大杀人分尸案，死者的身份已经核实了，就是战宇。战宇怎么就死了呢？他怎么会死呢？纪晓鸥知不知道这件事？如果他知道了，一定很难过。起来！吕国建，这孩子马上宣判了，你给我看好了啊，别惹事儿。是，王管家放心。哎，大哥，您这个名牌上万呢。换上吧。过来。今天晚上你睡这儿吧。大哥，我在这儿睡呢。那边那么大地方呢，串一串。就往那边转。还不谢谢大哥？一来就挨着大哥睡。哎，不是你这孩子真不懂事儿。叫什么？0362。名字？马林。多大了？18。犯什么事儿进来的？我杀了个骗子。你说什么？为什么？他骗了我爷爷的救命钱。
那你爸呢？我没有爸妈，是我爷爷把我养大的。那你也不至于杀人吧？那他凭什么害我们？凭什么呀？你先别激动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去年我爷爷得了肝炎病倒了，他为了省钱，死活不肯去医院，每天晚上都疼得死去活来的。上个月医生说，我爷爷要是再不去治疗，这个病就要变成癌了。老妈得了癌症，急需要做手术，我需要钱，我真的很需要钱。那你这孩子还是太冲动了，有什么事儿不能好好说？他欺负我们不懂，用假保单骗了我爷爷所有的钱。其实我没想真砍，我就想拿刀吓唬吓唬他。但是他说话太难听了，我眼睛一黑我就……我没想到后果会这么严重。我没想到事情会这么严重，我以为失败了还可以再来一次。过去30年的生活背景，一直令我无法理解战宇的背叛，而马林的出现让我彻底明白了战宇的世界与不得。都别看了，睡觉。不说了，睡觉。是音乐学院大3在校生，今年刚满22岁。死者生前品学兼优，曾获得全国青年小提琴比赛金奖。死者在遇害后尸体被残忍肢解，抛掷多地。前半作案手段残忍，案件性质恶劣，对社会造成了极其不良的影响。如此美好的青春少年，为何会在新年伊始惨遭杀害？请持续关注本台记者的后续报道。没有。吃点甜的，心情能好一点。我是不是可以申请去看守所见一见严局？你要干嘛？你想问是不是他杀了战宇？他能告诉你吗？他现在可是贩毒大案的主谋，连家人都见不上一面，更别说你了。你可是答应了我的，这事就放下了，以后严谨2个字都不能再提了。他已经是你的过去式了，凡事都要往前看，没准哪天就像我一样，转角遇见真爱了。杀人分尸，真的假的？你没看微博呀？有网友拍到抛尸现场了，好像还拍到尸块了，也不知道是不是一个人，巨恐怖！妈呀，太吓人了！两位美女，我们那边的桌子已经收拾好了，要不然我们那边坐。啊，好的。别看了，你这几天都不许刷微博，什么都不许看，听我的。这梨园市这么多年了，没发生过如此恶劣的事儿。哼，现在可好，上微博了，全国人民都知道，乌七八糟的什么都有。
咱们的官网被挤爆了，就我这手机也被打爆了，一刻没消停。其实我也没想到事情会闹到这个地步，但是局长，现在已经是自媒体时代了，我们出警难免会被群众看到，群众一好奇就会拍点什么，这我们控制不住啊。控制不住也得控制。我再强调一遍啊，关于本案没有拿到确凿证据之前，一个字都不许透露出去。明白。局长，进来，过来坐吧。先汇报一下审讯的情况。严谨始终坚称他是程副支队长安插在小美人贩毒集团中的卧底。他的卧底故事听上去逻辑通顺，情节惊心动魄，一点也不亚于一部精彩的缉毒大片。这个严谨啊，当年在武警做特种兵，是个优秀的狙击手。干机动警那几年，参加过多起大案的侦破工作。依照他的能力，杜撰一部精彩的缉毒大片，有可能。对。所以为了印证严谨口供的真实性，我和赵副支队长针对关键信息进行了核实。虽然调查结果与严谨所说的吻合，但还是没有足够的证据证明严谨就是警方的卧底。最终还是需要程副支队长醒过来才能证实。但我个人觉得，严谨是卧底的可能性很大，因为在收网前，我的确在程副支队办公室收到过一个电话，是那个人给我们透露了交易的关键信息，才顺利围剿了小美人贩毒集团。这说明那个人一定是潜伏在小美人集团内部的。我现在回想起那个人的声音，跟严谨非常相似。我怎么有种感觉啊？不管这个严谨是不是卧底，这事跟1231分尸案没什么直接关系啊。是的，局长说的没错。现在诸多的证据都指向了严谨。我们在对他进行103贩毒案的审讯过程中，也发现了他的杀人动机，情杀或者仇杀。詹宇不仅是因为纪晓欧才跟严谨产生了机缘，他也背叛过严谨。当然，这一切都要基于严谨真的是警察的卧底基础之上。如果他不是卧底，他们俩之间的机缘就要重新考虑了。纪晓欧怎么说？纪晓欧从事检测结果出来才能最终确定。法医也在藏尸袋上发现了一些土壤的成分，我们会根据这些成分进行分片排查的，尽快找到分尸现场和作案工具。哎，你们不是已经发现了这个运尸体的垃圾箱吗？那就根据监控，应该可以判断出分尸的大概位置。啊，局长是这样的，严谨居住的小区明宏公馆，它属于新的社区，旁边道路的监控还没有完善。而且垃圾桶也是我们在周围搜查的时候无意间发现的。还有啊，毒鼠强这条重要线索还要继续调查。知道你们2位都很辛苦，没办法，我还得下达命令，尽快破案。明白。是。爸，我妈呢？
很不舒服。您能不能给禁毒支队打个电话，问我哥的情况，看看他们是不是搞错了？我觉得没必要。你哥哥太让我失望了，他怎么能干这种事儿呢？我情愿没这个儿子。我哥不可能贩毒。可是他吸毒。反正我哥肯定是被冤枉的。浩浩的话在幼儿园得了第1，我为了奖励他，给他买了个新书包，他特别开心。小孩就是小孩，今天早上叫他起床比以前都痛快。他就是总问我，爸爸什么时候回家？来了，以后别拿这些东西了，他用不上。那你就拿回去吧。新的检查结果出来了吧？医生怎么说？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，但是他什么时候能醒过来，谁都不敢下定论。你哥他怎么样了？进去半个月了，还是一点消息也没有。我试着以辩护律师的身份申请见面，禁毒支队一直都没批复。严谨是怎么跟贩毒团伙扯上关系的？你觉得我哥会贩毒吗？当然不会了。二子当年的死，老程和他到现在都难以释怀，他怎么可能会去碰毒品？再说了，他图什么呀？不过这一年，严谨真的挺奇怪的。他是什么人啊？他是把我们家沙发当成他第2张床的人。可是去年这一整年，我基本上没怎么见过他。老程还特意叮嘱我说，没事别联系他。你说他们俩是不是有毛病？老程跟我哥之前闹过矛盾吗？这话我早就问过老程，他说没有，就是严谨太忙了，叫我别添乱。老程是什么时候介入103贩毒案的？这个我真的不清楚。他工作上的事儿不怎么跟我说，就是从去年下半年开始，他就不怎么着家了，家里跟没有他这个人似的。臭娘们儿！哎呀妈呀，还给我！你妈呀！我老站在绝后了，我老站在绝后了！你们还我儿子！老站在绝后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老站在绝后了！你们俩是谁啊？叔叔，我们是战宇的朋友，是来看阿姨的。进来吧，我给你们带来点水果。阿姨，阿姨，我是小欧，能听见我说话吗？阿姨，成天装死，成天装死，你怎么不去死？你还我儿子！好了好了，冷静，还我儿子！冷静。好了，
静冷静吧。阿姨，阿姨，你吃饭了吗？我给你做点儿。啊，小雨该回来吃饭了，得准备饭了。他怎么还不回家呢？我想起来了，他今天晚上有排练。今天晚上有排练。你醒醒吧！他死了，他死了，他回不来了。哎，严总有消息没有？啊，经理托人打听过啊，一点消息也没有。看来严总这回真的悬了。哎，你说他好好的，干嘛做毒品生意呢？这钱赚多少算多呀？这1/3啊，用不了多久就要关门了。哎，聊什么呢？这么热闹，不知道现在上班时间啊？啊，该干嘛干嘛去。老陈啊，嘛呢？没干嘛，我码了一下货，现在下班了。等等，包里什么呀？啊，没什么，2件脏衣服，拿出让我看看。脏衣服有什么好看的呢？哎，这是脏衣服，这是脏衣服，啊，真够脏的。我说这段时间库房东西怎么老对不上账呢？老陈，这不是第一次偷了吧？冯经理呀，你看，咱们半个月都没有生意了。再说了，严经理不在嘛，我拿点回去，尝尝味道。严总不在，店在，1/3在。只要你来打这份工，是不是应该老老实做人做事啊？不是第一次偷了吧？收拾东西走人，这些东西顶这个月薪水了。喂，冯伟清，你以为你是谁啊？啊，你开我啊？你以为你跟我们老板关系有点好，一个开出租的，到我们这儿搞了一个什么采购经理，哎，你不得了了你，是吧？是。啊，严小姐，您也在啊？偷了店里东西还这么振振有词。严小姐，这误会啊，误会。误会，人证物证都在，谁误会你啊？严小姐，我错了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我来赔偿。于经理，立刻把这人给我辞掉。没问题。你们都给我听好了，1/3没欠过你们1分工钱。要是还想在这儿好好干，就给我老老实实的，一切都听部门经理的安排，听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干活去吧。去我办公室。是。严姐，给您介绍一下，
这是新来的采购部经理冯卫星，是严总以前在缉毒队的同事。啊，杨小姐，我早就听说严静有一个双胞胎的妹妹，今天一见，这兄妹俩真是同一个脾气。我哥出了事儿，别人躲都还来不及，冯经理还这么认真的帮他打理餐厅，谢谢你。哎，别叫冯经理，叫老冯就行。严静对我不薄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老冯。哎，对了，你哥有什么消息吗？暂时还没有，我就是过来餐厅看看，有您这么尽职尽责的人在这儿，我就放心了。您先忙。你先出去吧。好。死者战宇，机械性窒息死亡，死亡24小时之后，被人肢解分尸。我们在战宇的尸体袋子里找到了属于严谨的打火机，所以严谨被锁定为战宇案的第一嫌疑人。这是死者六子，也就是刘伟的手下，身中数刀，失血过多死亡。后来尸体也被人分尸了。严谨指认刘伟就是杀害六子的凶手，但是目前没有证据能够指向这个点。具体是谁分的尸，现在还是不太清楚。1个月之内发生2起分尸案。你们说说吧，各自都有什么想法？这2具尸体都被肢解得很碎，单从肢解的手法来看，2起案件的凶手对人体的骨骼构造都非常了解。法医的验尸报告也表明，2起案件的分尸凶器都是类似于菜刀一类的小型利器，所以不排除是同一人所为。我认为可以并案侦查。我不同意并案。虽然分解工具和分解的方式大致相同，但抛尸的方式不同。战宇是被四散抛尸的，而六子的尸体则被全部埋在了一起。我认为这不符合同一个人犯案的特征。这2个案子有相同点，但是有许多不同的地方。根据目前我们手上掌握的证据，严谨还是作为战宇案的第一嫌疑人着重调查。等 DNA 的检测结果出来，如果严谨家的血迹确实是属于战宇的，那么我们就……喂，周斌，是程国志队长醒了吗？不是，是严谨要求见你，说是有重要的事跟你说。老程，我哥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他之前信誓旦旦地跟我说要追求纪晓鸥，怎么会跟那个女毒贩搅和在一起啊？
真是为了毒品。可我哥就是死也不可能主动吸毒的，除非是被要挟。但这个世上有几个人能要挟得了严谨啊？他可一向都是软硬不吃的。你说话呀，老程。你跟我哥是不是有什么事儿瞒着我？你想想啊，老程。说吧，找我什么事儿？我要知道更多关于战宇的事儿。战宇的死亡地点在哪？死因是什么？不好意思啊，这个案子我真的是无可奉告。你这么着急把我叫回来，是应该有什么线索要跟我分享吧？我记得上一回你审我的时候有说过，战宇案是特大杀人分尸案。那你还记不记得我以前有跟你提过，刘伟他从小就跟师傅一起杀猪的事儿。他之前杀过好几个人，都是他亲自上手分的尸。你们应该已经找到六子的尸体了吧？如果分尸手法和战宇案雷同，那就证明我的分析没有错。看样子咱们是不谋而合了。刘伟的杀人动机是什么？肯定是刘伟发现了那20万是战宇拿的，是战宇冤枉了六子。那一天在制毒工厂，要不是我劝刘伟不要找人麻烦，估计战宇就让刘伟给活埋了。战宇临走前，刘伟亲口威胁他，如果走漏半点风声，他和他妈都不想活命。刘伟这个人啊，做事向来狠毒。他表面上是放了战宇，但他为了确保安全交易，私下除掉他也不是没有可能。赵定文，六子的尸体到底有没有找到？走，谢谢你提供的信息。有什么需要了解的，我会再来找你的。特儿，我觉得严谨的那些话就是为了故意扰乱我们的视线。他已经知道我们在调查他了，所以他这些天在里面肯定没少琢磨，目的就是为了拿刘伟来做挡箭牌。有这种可能性。严谨毕竟做过武警特战队员，反侦查能力还是挺强的。不过你要客观的去想，他说的话也不是没有可能性的。这样吧，为稳妥起见，把刘伟也列入嫌疑人的名单。没必要吧？现在没有任何证据指向是刘伟杀了战宇啊。彻查严谨的思路不变，但是毕竟我们的侦查工作还是初步阶段，咱们全都得考虑在内。明白了，头儿。喂，你天天跑得没人影，我两人知道跟我叫两声的，你连电话都不给我打，你现在在哪儿？在店里。我跟你说啊，你爸科里啊新来了个博士生，叫小陈，今年31岁，那长得是啊一表人才。你晚点抽空跟人家见一面。妈，你不要操心我的事了，我谁都不想见。你那点小心思，别以为我不知道啊。那个大毒枭已经被抓起来了，你赶紧给我把他忘干净了。还有那个战宇，就更别惦记了。姐弟恋，你考虑都别考虑。不舒服呀？我也不知道，这2天老是胃不舒服，老想吐。
要去医院吗？不用，我上去歇会儿吧。那你去吧。你好。你好，季小欧小姐是吗？我叫严慎，我是严谨的妹妹。今天来找你是想了解一下关于我哥的事情，方便吗？那边请坐吧，想喝点什么？4月的午后是什么？是一款特调的樱花茶。就它吧。来，谢谢。味道不错。你之前是跟严谨在谈恋爱吗？没有。我印象里，去年春天他好像在很狂热地追求你啊。他是追过我，但是后来我们就不怎么联系了。为什么？你别误会，之后我要替严谨辩护，所以有些情况我需要了解清楚。我和严谨是有段时间走得很近，但后来他就消失了。我去他家找他，碰到其他女人。那以后我们就没有联系了。这个女人，那你跟严谨接触期间，有发现她吸毒吗？我和他在一起时间最长的一次就是去利川，那2天我没有发现他有毒瘾的症状。我也是去年12月才发现他吸毒的。关于严谨，你还知道些什么？你是他妹妹，应该知道的比我多吧？我也是这2天才知道他被逮捕了。季小姐，跟我说说你们是怎么认识的吧。谢谢你跟我说这些。如果以后警察来找你，希望你看在严谨曾经对你真情实意的份上，多说2句好话。凭你对严谨的了解，你觉得他会犯罪吗？我真的不知道。我相信他不会，而且直觉告诉我，他应该是真的喜欢你。看来你不知道我们俩是龙凤胎，有心灵感应的，我知道他在想什么。今天就到这儿吧，季小姐。如果日后有需要，我可能还会再来打扰你。再见。最近咱们市太不太平了，居然发生了分尸案，死的是个大学生。哎，年纪轻轻的，你说这是得罪谁了？现在网上风言风语，说什么的都有，我都不敢让浩浩自己上下学。老程。老程，大夫，大夫，
找谁？我找程瑞敏。没事，让他进来吧。老程怎么样？还在检查，情况恢复的比我们想象当中的还要好，放心吧。太好了，谢谢啊。什么？严谨在哪儿？老程，我哥没贩毒，对不对？严哥，这个亲所恶，谨为去，是不是您那紧啊？那个不毒恶，毒物。啊，对，毒物，对，进步就是不断找到身边的榜样，然后克隆他。严谨，到，出来。不是又要提审吧？全体敬礼！感谢103特大贩毒案缉毒英雄，梨园市原禁毒支队功勋民警严谨同志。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程副支队长醒了，这些天你受苦了。老程他睡美了是吧？看我出去以后怎么收拾他。哎呦，想死人了！干嘛呀？哎，什么情况？乱点儿，看着性感。我们家怎么出了你这种混世魔王啊？还得感谢魔女为魔王操碎了心。谁是魔女？魔王他妹妹不就是魔女？赶紧回家，老头老太太等着缉毒英雄回家吹牛呢。走。你们怎么把严谨给放了？我已经和程副支队长核实过所有信息了，严谨所说句句属实，他的确是警方安插在贩毒集团中的卧底。战宇是他培养的线人，他是无罪的。可是你们有没有想过，严谨对于103贩毒案来说他是无罪的，但他仍然是战宇案最大的嫌疑人啊！我懂你的心情，可是现在你们也证据不足，按规定我们只能放人。杨少，严谨已经被释放了，你们把人给我盯紧了。严谨真是卧底啊！老程怎么样了？周爽在那儿守着呢。这回真吓走了。你说他要是真醒不过来了，老子的一生命不就毁了吗？明儿我去看他。喂，妈，接到了，10分钟就到家。挂了啊。可是，
我想先去一趟46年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惦记着泡妞？天大的事儿也得先回家，爸妈都在那守着呢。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放心，吃完饭我帮你开溜。瞧我妹这智商，这情商，怎么就没有男人要呢？头儿，报告出来了。战宇指甲里的皮屑组织就是严谨的，在严谨家发现的血迹 DNA 也和战宇的完全相符。我们早上在严谨家再次排查的时候，在7层的安全通道内发现了这个。立刻申请逮捕令。小儿子来了，哎，慢点儿。哎呀，儿子，还是回家好啊。嗯，好了，赶紧做小蟹头骨汤啊！哎，好，快给你哥盛汤。盛汤去，来妈坐。哥哥没断，自个儿盛。哎，报告严首长，儿子严谨平安回家，让您担心了。总算安全回来了，让我看看，这是长个了吧？怎么干？干得漂亮！好好喝一杯，喝一杯啊！好。妈妈今天也喝点儿。还是我妈包的酒好吃，在里头就上这口。甭听他卖乖，我听说呀，他在里边吃香的喝辣的，一顿都没亏待自己。这不是求生本能吗？这一点啊，还是随咱爸。我可没让人抓起来过。这次干得漂亮，爸爸佩服你，为你骄傲。来，敬你一杯，我们一起。一起来。哎，欢迎回家。哎，啊，谢谢爸，谢谢。欢迎我儿子回家。欢迎回家。慢点儿，慢点儿。啊，没给咱严家丢人就是好事儿。嗯，没错，没给咱们老严家丢人。小妈也敬你一杯。虽然说你那自以为是的毛病还是没改，但是这回干的确实漂亮。儿子，妈跟你说哈，当人民英雄是光荣，可是以后啊，像这种有生命风险的事儿，咱能不能不干？妈知道，这次呢配合瑞敏都是为了二子，可是二子都已经走了那么多年了，你也该为自己考虑考虑了。你说，咱们自己人都知道你是清白的，可是外边的人他不这么看啊，他们都以为你跟那些毒贩有关系。妈说的对，这回啊是我让二老担惊受怕了，以后这种逞英雄的事儿坚决不做了。你呢也做了这么多年生意，我觉得有点经验了。哼，以后我的生意啊就全交给你了，我准备退休了。哎，别呀，爸，我还有很多重要的事儿没做呢，真顾不上。您身体这么好，再多干个几年啊。我觉得你最重要的事儿啊，就是给我们找一个儿媳妇回家。你爸说的对啊，你老大不小的了，你抓紧点，赶紧给我带个媳妇回来。行了，你们就别操心了。看看他打扮的那么帅，还心不在焉那样，心里早就有鬼了啊！什么情况呀，儿子？妈，快别问了，让他赶紧吃饱饭啊，去会他想会的姑娘，办他想办的事儿啊。那你今晚别回家啊！赶紧的，吃完了赶紧出去啊，赶紧去。来，我敬你一杯。拜拜，小姐。小姐再见，拜拜。你晚饭没吃，饿了吧？咱们去吃点东西。你都瘦了一圈了，再这么下去会生病的。要不咱们把店关了，你跟我一块儿飞迪拜。
好好给自己休个假。杀小雨的凶手还没抓到，我哪有心情啊？这查案是赵廷辉的事儿，你在这干着急也没有用啊。你不是明天早班机吗？早点回去休息吧。那我先回去了。是严谨吗？严谨是谁啊？你的心上人吗？该不会是越狱了吧？跑了。越狱不会穿得这么干净。我的小丫头还是那么聪明，这么久没见，看你都瘦了。来，让我看看瘦了多少。王八蛋，大骗子，骗我，骗我，骗我！妈，可劲儿骂，想怎么骂怎么骂。